你不是自杀吗？怎么自己又打120了？我是爆炸。你是爆炸？我啥时候炸的呀？去年为什么要炸？当时想自嘎嘛，用的什么炸的呀？家里面的天然气是因为情感问题，加上本来就有点抑郁嘛。大概情感是出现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说被女朋友分手啊。谈了多久？就4个月，追了5年。妈的，这听着，那怎么4个月就分手了呢？他首先第一次分手是因为这我后面知道啊，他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就又找一个新的。好，那往后面讲吧，我大概知道了，是挺气的。那你自己一个人住吗？我和我父母。爆炸 CS 的时候，父母在哪里呢？在那上班。就是趁父母不在家的时候准备用天然气。对。你是天然气放着，然后直接点打火机的那种方式是吧？对。好，那你实施到哪一步了？就是已经产生爆炸啊。炸的规模呢？就是玻璃碎了，然后家里面全都乱，很乱。你炸成什么样子了？烧伤，轻烧伤1级，还有那个轻烧伤2级。就是有没有第三人的生命财产受到损失？没有。谁报了警是吧？后面就我自己打120。你不是自杀吗？怎么自己又打120了？立刻又看清楚了生命的本质了，是吧？对对对，明白。好，就是120发现这个事情的话，119也一起来了。对，警察也来了。之后就发现了事情是怎么发生的，就认为你是爆炸罪。不是，首先是我是被拉到医院了，然后呢，刑警就过来了，对我进行一些询问啊，然后笔录什么的，然后呢，最后就是我就实话实说了。好，你被拘留过没？爆炸肯定拘啊。拘了多久？拘了14天。那你见到检察官没？14天内见过，但是还没有到那个检察院阶段。检察官问了你什么问题？要说把我放出去的话，我就是还能不能就是正常生活什么的，然后我答应他说我能。就是怕你还能不能走极端，是这个意思是吧？对对对对。那你当时怎么想到用这种方式自杀呢？实在是觉得这个世界就是很黑暗呢，想把世界都带走。不是，就是把我自己。那你把自己带走的方式很多呀，那怎么用点燃天然气的方式？检察官有没有问过你这个问题？没有。那你有在网上搜过吗？就是怎么样用天然气爆炸的方式 CS， 怎么样才会让天然气爆炸？没有。那你当时是因为在煮面吗？如果突然太伤心了，就说那算了，我就这么点了，临时起意。当时就是天然气，你也知道天然气这玩意儿跟煤气一样，就是说吸入过多之后会有意识不清的情况。确实是吸入了2-3分钟。你想先用吸天然气的方式 CS？ 对对对对对。这个有跟警察和检察官讲过吗？说。然后发现吸了2-3分钟了，自己还没 S 掉。不是，已经晕了，晕了之后就神志不清，然后神志不清就是脑子已经一片乱了，然后就点了。我再重复和核实一遍，你是什么时候开始想要再 S 的？就是那天还是已经计划很久了？就是那天。那天突然心情很糟糕，因为你也有抑郁症是吧？你刚刚说的。就是后面出来以后，然后就是鉴定为抑郁症，在我们这个地方的医院做内。好，我讲完。就是如果他是当天出现想要 ZS， 我和检察官如果都能认定他确实是想用吸入天然气的方式 ZS， 之后呢发现自己不管是没有达到 ZS 的结果，还是说自己神志不清的点燃，我认为他点燃的这个过程中都不见得是直接的爆炸的故意，大家能认可吗？大家觉得他是直接的故意，还是放任的故意，还是意外啊？这是过失。我先给大家科普一下爆炸罪啊，爆炸和放火呀、决水大家知道吧？就是水淹七军那种的，放水淹别人。投放危险物质就是投毒，都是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的一种，它也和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是一样的。即便是没有造成严重后果，都是要判刑的，3年以上10年以上。如果造成严重后果，是可以判死刑的，这是刑法中最重的罪名之一。所以爆炸讲起来是很严重的，但是爆炸本质上打击的是危害公共安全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去年有一个经典案例，也是拿到了225年的年度影响年案例，就是也是一个人想自 S， 他带着汽油点了自己，并且把车冲进了派出所内。我们是争取到了缓刑，但是因为这个社区有点害怕，在检察官认可他缓刑的情况下，社区不愿意接受他，导致他没有缓刑成功。那我们当时就认为，他并不是为了危害公共安全，并不是为了爆炸，并不是为了放火，而是为了寻衅滋事，用了这种的方式甚至更进一步的说，他是为了自 S， 他不是想要危害公共安全。所以如果我们完全还原刚刚这个人的事实的时候，首先第一点，他的本质是不是本身就想放火，本身就想爆炸，还是那一刻他就是随意的选择，刚好选到了爆炸，但是他没想过想要危害公共安全，不是想要把社会带走。我们那个当事人他还说了呢，他说他还发了个朋友圈，他说他要把不公平都带走，
这个当时还没发朋友圈呢。第二呢，从客观上来说，他也没影响到第三人，他就把他自己家里的炸得乱七八糟，把自己炸成了轻伤1级轻伤2级，烧伤1级。所以在我看来，他在行为上和结果上都没有造成其他公共安全的损失。我认为这是一种他本来想自杀而不是故意的造成了爆炸的结果。争取保一下缓刑，争一下酌定不起诉。毕竟检察官见了你之后也是决定给你搞出来，给你放出来。如果真定成爆炸，他并不会因为说你没有社会危害性给你放出来的，爆炸它社会危害性还低。所以说检察官大概率有可能认为2项，第一呢就是你不是故意的想要爆炸，第二呢就是有可能你精神状态出现问题，不排除有无法行使能力的可能性，但是又没有鉴定，所以我猜测是他认为你没有爆炸的故意。所以接下来你是可以自己争取一下的，但是我建议请律师如果案件到检察院了，保一下缓刑，争一下不构成犯罪，但是有病得治，不然你社区也害怕你。刚刚也来不及问他多大年纪了，谈过多少场恋爱了。如果恋爱被分手，确实挺让人伤心的，大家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调节一下呢？去洗脚，去打羽毛球，去看郭律直播，这个好，这个确实应该。我如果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会选择和朋友们一起聚会，一起玩去加入到集体中去找到自己新的目标。人生嘛，它不只有恋爱这一个事情值得追求。当你选择另外一个目标去追求，并且在另外一个目标让你有自信的时候，让你有成就感的时候，你的个人魅力会无限的放大。那个时候你再回头看我恋爱这条线的时候，会发现哇，你又有更多的认知和选择。各位，如果你现在刚刚分手，我建议你先把爱这条线先暂时收起来，去散散心，然后找一些自己感兴趣的事情，然后在另外一条线上展现一下你的个人魅力，积累一下你的个人魅力。没有朋友怎么办？你是直接去剧本杀的店呀，他会给你组织一桌朋友的，或者在我们直接加我们粉丝群。虽然这一个星期我没直播，粉丝群确实没有闲着，各种的什么天南地北的都聊着在，很多人又长了不少见识。